谁要？跟大家分享我真实的日常。你看，我们娘俩呢，一早上起来，骑电动车我们去买菜，然后回来之后呢，把它放在玩具房里玩，然后我就去做菜。老肖今天要施肥，阿大还在绑树，对不对？对。他呢，昨晚咳了一晚上，吃药吃了1周了，还是没有效果。今天下午再去看医生，大家有没有什么建议？就小孩咳嗽，吃什么比较好一点的？妈妈。哎，宝贝啊，他的玩具房每天都要收拾一遍。然后大家看我开着空调27度，然后把窗户打开，把这个门也打开，让屋里面就不至于寒，但是又不至于闷。锅子里在熬着骨头，台风要来了，有点闷热。今天中午做淮山胡萝卜骨头汤，我自己也是咳得不行了，但是没有办法，这些家务事啊每天都还得做，所以大家看一下，其实真实的一个宝妈，你要把全部都顾及好的话，是需要付出很大很大的精力的。好，开始切菜。这是自家种的丝瓜，用来炒牛肉。你来洗啥手呀？洗手呀。然后又跑来洗手了，那你轻轻的洗一下啊！哎，不能玩，不能玩！哎，又鼻水。好了，洗干净了，可以了。又飘个鼻屎出来，哎，别动，鼻涕怎么都好不了。抱他出去，古源拍个他们干活的视频，好不好？不敢把他一个人放家里，好晒，外面超级晒。好在从家到果园呢半分钟。这边都绑好了，爸爸在这里，你看，爸爸在这里。老肖今天早上要放2次肥。Hello。好啦，还挂着眼泪呀、白发。还挂着眼泪呀、看爸爸切啊！哪里有爸爸切？那爸抱你去哦，我是拍的那个阿大上绑树的。过两天有台风，所以他们就是在今天一定要把它绑完。他们也挺辛苦的，等到大厦再绑，已经断了有3棵树了，也必须要在台风来之前把它绑完。看大的已经这么大了，有这么大了。这些就是等待要绑的，提前把它放上去了。就像这种，如果你不把它绑起来的话，台风一来，直接这样子断了。没腰要把它绑起来。大家看我们家果园，就是这样子围绕着，总共是20亩。今天上午浇得完吗？现在。哦呦，宝贝，卡了。就是起风，哎呀。起风又难浇了啊。也要浇。哎呦，这是第2次了。第2次。哦，满的，到明年这个其实还小了嘞。看那有还没融化的水药。它还没融化的。那怎么办呢？搅拌。搅拌。鱼起风了。来，我看到了，没浇了。哦，妈妈也看到啦。妈的。嗨。太晒了，赶紧抱回来，是吧？哎呀，家里舒服了。看外面。你去吧。妈妈，我要跟你一起玩。可是妈妈要煮菜呀。你等一下子，妈妈就来，好不好？你去玩一下，你去把那个超人，你去把超人全部给他排好先，去了，快去。
干到一半天他嗷嗷叫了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嗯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跟妈说，跟妈抱着。妈一身汗了啦，他是无聊了。我们已经给他报了名，然后9月份就上幼儿园了。去上大安一个比较好的幼儿园，让他的日子过得舒服一点，费用高点都无所谓了，就再熬2个月吧。妈妈做菜一会儿就来了，好不好？你看会动画片好吗？汤煮好了，给它放到水里面凉一下。丝瓜牛肉等他们回来后再炒。所以大家看我的生活，每天其实都是在汗水中这样子度过的。那等下午吃完饭的话，我要哄儿子睡觉。等他睡觉的时候呢，我就来剪视频。所以每天其实是怎么讲，好像没干什么，但每天都没得停。来啦！哎呦，鼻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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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别跑！屁崽子，鼻涕！看冬蜜放在这儿都没空剥，你看你自己擦，自己擦，快点儿！哎呀，我喜欢你一脸都这是哦。12点半了，他们还没回来，先给儿子喂点先。哟，又是鼻水，我的娘亲哦，宝贝儿，怎么得了嘞？